你又在干嘛？哦，你给树浇水啊？嗯，那好好浇吧，人家桶太小了。浇吧，那多浇点啊。你去哪啦？跑了一圈是吧？不热啊？再多浇几桶哈，你这一桶太小了，不够，多浇几桶去。反正你也喜欢玩水，今天让你玩个够。你看这家伙把这个地方弄得湿哒哒的。去浇水呀，你在干嘛？哟，你倒是拎满了，桶本来就小，还拎半桶。正好天热了哈，这些树的水分就交给你了哈，知道吧？哎，对，拎满了，好玩吧？好玩哈，水也玩了，树也浇了。嗯，浇吧，这一棵树浇个5桶水，差不多就够了。我今天累不死他，我今天。对，你也去，跟弟弟一块去，活动一下。然后他们俩在这弄，我坐在旁边来指挥，免得2个人在这老是打架哈，在这玩耍玩玩抢玩具啥的，找点事儿给他们干。加油，赶紧的！这棵树马上浇够了，浇了几桶啦？4桶啦，那赶紧浇吧。这棵树现在浇够了没有？浇够了没？那棵树？没浇够。再浇一桶就不浇了，就浇另外一棵，好不好？那个。哎，今天把这院子里的树都浇一遍，好嘞，到时候就有橘子吃，知道吧？他骗得一愣一愣的，哎，赶紧去！哎呀，对嘛，就这样子，要活动一下。这浇的还是可以哈。天又黑喽。全倒完，哎，全倒完，只要玩水，干啥都行，是吧，萌萌？只要有水玩，干啥都行，是吧？嘿嘿，还嗯啊，这里的都浇过了都。不浇了是不是？浇。还浇啊？还教你洗洗脚啊？就，你的水都倒到外面了，你哪倒到脚上去了呀？嘿嘿，你看你啊，都倒到外面去了。哎呀，干活饿了是吧？看这小坎肩穿的。等一下干活啊，现在不干了，够了，明天再浇啊。吃饭了，现在又到了吃空心菜的季节。吃完了没啊？一碗饭马上吃完了是吧？嗯，厉害。那哥哥呢？哥哥也吃完了。要吃2碗。嗯，好，可以吃2碗。肉嘟嘟的。